曾经的方便面之王。所以请大家放心。喝咖啡。大家知道我们之前在厦门待了1个半月，并且在厦门过了一个难忘的春节。确实是我们喜欢厦门这个地方，同时也是为了响应厦门防控疫情的号召，就地过年。我们也主动去做核酸检测。出厦门后，我们原计划在广东深度游，对，但是因为目前疫情情况也告一段落了，就在现在这个乡村房车露营地驻车，住上一段时间。这个期间我们会持续更新视频，每期视频不见不散。我们驻车的房车露营地啊，几公里外的村镇上就有市场和一家挺不错的超市，商品品种齐全，能满足我们的生活补给。这里有水有电有 WiFi， 还有热水淋浴间，生活还是很舒服的。在营地，小妹儿每天就能给我们做好吃的，白天喝茶聊天看书看电影，我们的生活呢从容而且充实。我们自己做饭吃的最大好处是可以吃到自己喜欢的家乡口味，更加能够保证卫生安全。我们前几天看了315晚会，对，这几年我们的食品安全环境应该在进步，但没想到看了这个315晚会啊，真的有点触目惊心。老坛酸菜的皮肉啊，真的是让我觉得头皮发麻的感觉。老坛酸菜面，我想大概率是身边很多人都吃过了，现在想想是不是令人非常愤怒，而且也会因为食品安全感到不安。其实我们之所以买房车旅行啊，其中有一个重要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们2016年夏季自驾轿车去呼伦贝尔草原16天的一个旅行经历。那本来是一次非常开心的旅行，但是因为1天3顿饭都在饭店吃，所以造成了我们一家3口都因为胃肠不适而病倒了。2017年开始呢，我们就买了房车，就开始了我们的自驾房车漫游中国的旅行。这几年在路上，除了适当的去各地品尝当地的美食小吃，大部分的时间都是我们自己来采购新鲜食材，自己做饭，就再也没有出现过肠胃不适的问题。既满足了自己的家乡口味，更重要的是保证食品卫生安全，保证我们开心从容的房车生活。有朋友说福旺家一天天的总是乐观开心，其实面对疫情的困扰，我们内心也有焦虑啊。但一家人在一起总会安心，哪里都是家。有时候我坐在房车里喝茶，望着窗外，小妹儿忙碌着洗洗涮涮，大鱼玩着游戏，好像就是在家里，却忘记了我们是在一台车上。这个移动的家给了我足够的家的感觉，还有踏实感。在今天视频的最后，我想和关注福旺家的朋友们说，当下无论你是在外打拼还是居家，希望我们大家一起顺利地度过这个特殊时期，重回平静如常的生活。
健康安全，一切顺利。这就是我们福旺家的房车生活，你喜欢吗？如果喜欢，请长按点赞支持我们。我们下期再见。